OK 啊，今天这个节目是自创音效，什么意思呢？经常看我们视频人都知道，我们的音效是比较独特的，比较抽象的，比较有意思的。但是这些音效呢，听太多遍了，好像有点无聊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原创音效，是不是？是。喂，反应太慢了，杨老师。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节目的负责人严阳老师。Sexy 干干来了，喂，你老关了，要电吗？是要收钱吗？第一个环节，动物叫声环节，我来一个恐龙叫。好。听一下。哎，可以，怎么还有电？赛博恐龙。我的是一个小羊咩咩。心中有善口技者啊，就是一只羊。哇，他什么羊？你是羊呀？我是sheep。那个声音尖锐一点。还可以。等一下。但是关了。但是你不能太像一个动物了，你懂吗？没有特色，就太像了也不行。要略带疯狂。你是一个什么羊？疯羊。哎，非常好。猪叫有没有人听过？猪不是这样叫的，你没听过那种猪的惨叫吗？那你来。这个好像不太。蚂蚁叫啊？我来个百灵鸟。感觉王腾不用创作，说两句话就行了。就是小猪嘛，小猪说话了。滚！喵。老师放出来不要有心理准备。你出来，来，找你有点事。在干嘛？蛤蟆。他把口水放进去。好恶心！我没有口水。好，可以。马叫。首先来一个小狗。大狗。三种流。什么流？肿瘤？三种流。三种流叫声。流叫。三种流。OK。三种流吗？流就是水流、溪流和普通流。溪流。水流是这个水流吗？水流哗啦啦。哦，水牛啊。水牛。这牛是烟嗓吗？这脑流。什么？再来一个啊，小流。这感觉比老刘还老一点。我来一个有攻击性的溪流。这是溪流好有攻击性啊！溪流该怎么有？太有攻击性了！溪流可以把我们都冲走。这是假流吧？
空气，哇，被自己迷住了，我操，直接他耳朵血红了。录个音也很尴尬吗？不是，我不知道要什么动物。好，鸡叫，鸡叫。吃饱的猪。这是你自己吧？他吃饱就这样。真叫的王牌。我感觉闻到味道。我来个鱼叫啊，什么叫？鱼叫，驴还是鱼？鱼鱼没有声音啊。有。水猪，就是用打呼。水果，他说是水猪。水猪，真是你就是猪掉水里。OK， 接下来，等一下，干嘛？我操！接下来第二个环节，情绪类，用作于可爱的音效。かわいいですね。かわいいですね。喵喵喵喵喵喵喵，耶耶耶耶耶。你，不行，有点被他绊上。别上场，别上场，别上场。我没可爱，这辈子没可爱过。你。这不是可爱吧？不是可爱。你放出来就可爱了。这挺有点骚。这里干什么都有点骚。太骚了。今天什么情况啊？今天感觉有点少了，我不能说骚，有有点少，有点少，有点 S。有点少。好，我来个别的。 OK， 要不要嘛？行不行嘛？可不可以嘛？这3枪就打在了我的审美上。不要。我操！不行。小宝贝，快起床了！嗷！啦啦啦！什么东西？啦啦啦！滴滴啦啦。啦啦啦，哦哦哦，滴啦啦啦啦。啦啦啦，哦哦哦，滴啦啦啦啦。咩咩咩。神带被偷了。什么啊？这什么？今天好开心呀！接下来用作于震惊的音效。当当，麦能不能炸一点？扎一点。麦 OK， 稍等啊。麦要炸一点。啊，谁？哦呦呦！哎呀，我啥意思了？哇！可以用厚的吗？后的音。把高频去掉。哦，专业数词。专业。谁不会啊？对。最后一个用于疑惑时的音效，它在干嘛？它在干嘛？再点回想，它在干嘛？啊，不是，高频去掉。WHAT What？ 哇，这是更难了。Why？ 哎，好了。啊！
有点少呢，感觉。帮我想个词可以吗？大家飘飘是谁？帮我想个词。哎，这位小姐。哎，这位小姐。可以。